哎，各位大家好，好久不见啊，很久没有在这个 TGI 的直播室为大家介绍很多美丽的宝石啊。那当然，colorful 的宝石呢，一定要请一位很美丽的这个女士呢，在我的旁边，就是美丽的彩倩姑娘哈。那哎，大家好，来给大家打个招呼，这样大家好。大家好，首先呢，因为现在是这个是一月嘛哈，这个已经1月底了啊，马上就要进入到2月了，所以在年前的这一档呢，那我们用很欢乐的这样的一个比较没有太学术的这一块呢，来介绍一下这个一月跟二月的这个生日石，就是 birthstone。首先呢，大家可以看一下下这么多美丽的这些宝石，待会会细细的用这个细的镜头为大家来介绍一下。这些呢都是我们今天要介绍的宝石，还有这个刚刚这些是我们1月份的石榴石石。那像这些呢很美丽浪漫的这个宝石是2月份的这个紫水晶啊。想要了解一下这个彩倩为什么会这么喜欢宝石啊？因为我很爱漂亮啊，那我对。想说这么多色彩的宝石可以搭配我的穿着，然后也可以带给我们可能很多的正能量。对，没错。彩倩就是，据我知道，应该什么宝石，12月份的所有的宝石应该都有买到了哦，都有收集到了，我这在样。慢慢在收集。对，而且她很喜欢这些大克拉数跟稀少的宝石啊，所以呢，从这些美丽宝石开始就来学习这个鉴定宝石啊，还有这个一家人啊，包括美丽的这个小朋友啊，都来学设计跟钻石哦。这个我知道彩倩非常非常的爱画画，很爱设计哈。有机会的话，我们也可以介绍一下这个彩倩的这个作品。那所以呢，我们待会会一个一个呢，就是请我们专业的这个收藏这些美丽的石榴石跟紫水晶的这些老师们呢，这个大家呢来为大家的这个做一个一的一个介绍。所以我们来拭目以待喽。大家好。我今天要跟大家介绍是铁铝跟镁铝的类子同样的这个系列。那铁铝柳石一般来说，铁铝柳石跟镁铝柳石在大自然界通常晶体的形状会呈现4角38面体跟菱形12面体。颜色通常从紫红色到比较深的红色的这个范围，它们两个之间的差异其实是比较人为的主观判断，通常比重小。然后折射率低的，我们叫做镁铝柳石；那相反的叫做铁铝柳石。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它的晶体，这个是铁铝柳石的菱形12面体，非常标准的菱形12面体。然后相比较的，这个晶体小一点点，这个是4角38面体。你可以看到它从这个方向看，刚好会是一个很完整的形状，这是4角38面体，所以它加起来3824个面，菱形12面体就是12个面，它刚好每一个角度这样看都是3个面，这样看都是3个面。那大部分的铁铝柳石跟镁铝柳石很常用来雕琢成圆珠，因为它的颜色偏深。比较特别的是，在铁铝柳石跟镁铝柳石的中间有一种系列，我们叫做玫瑰柳石，然后也有人把它叫做葡萄石榴石，它的颜色跟葡萄很像，是紫色的。我们可以打个光看一下，大家可以看到这是偏紫色的颜色，非常的漂亮。这大概也是这一个系列里面价格比较高的一个系列。那我对这两个品种的介绍大概到这边，那等一下到后面，比较稀有的部分，大家会听到一个星光铁铝柳石，这个产量非常的少，它是因为内部包裹体所引起的。那我们后面会再详细介绍，谢谢大家。谢谢专门。这个我们现在介绍石榴石家族里面，这个颜色非常非常这个漂亮的，就是橘色，就像我身上的这一件衣服啊，很喜气的这样 orange 的颜色。那其他有的会带到橘棕，甚至带到红色啊，真的是很美很美。那这两大这石榴石里面的这个类别，有一个是来自于这个蒙铝这个系列的，就是我们这个市场名称叫做芬达石。那还有一个是来自于钙铝流石系列的这个部分的，这个叫做 hazelnut， 就是我们讲的这个桂流石。好，那我们来让大家看一下下这个 hazelnut， 就是桂流石跟蒙铝系列到底要怎么样的一个区分呢？其实外观上不太容易，
所以我们还是觉得说，就是希望大家能够来学宝石学的最大原因，就是说外观所有的晶体、所有的晶系都有一样的颜色的外观，你只有从一些很细的一些特征里面，或是很从它的一些鉴定物理性质里面，才能够去 find out 它到底是属于什么样的一个宝石。那现在这个宣武拿的这个部分呢，它是我们的这个是左手边，好，是蒙旅流石。蒙旅流石，左手边是蒙旅流石，右手边是贵流石。好，那这两个最大的不同，而且这两个在我们卷妹的 Color Stone 里面呢，这个卷妹的财宝哈，就是所谓的这个如果你拿到 Diploma 的话，然后你付费给英国的话，是付给英国哈，英国的这个宝石学协会的话，那你拿到这个 FGA 的话呢，你一定会考的这两个的宝石的鉴定的方法，其中呢这个哎，我们来这个。考一下，像我们主角当然考不倒啦哈 ，OK， 就是我们的这个宣炉呢，我们来讲一下这个左右呢，它到底要怎么样的一个区分呢？简单的分辨、外观上基本上看不出来，基本上都要透过仪器来做检测。是，在显微镜下，蒙绿柳石有所谓的扯碎状外观，它的这个扯碎状主要是由晶体，也就是固体包裹体所造成的，对，很重要。那贵柳石的话，它是流体包裹体，嗯，那我们给它这个包裹体叫做糖浆状，糖浆状就像液体糖浆一样，对，这是透过显微镜。那如果说你透过折射仪来做测试的话，通常蒙绿柳石它折射率非常的高，都是负读数，我们看不到。嗯、那贵柳石它的折射率相对来说低很多，大概在 1.75 以下，嗯，所以它会有一个看得到折射率的状况。很简单的这个讲呢，其实它用常规仪器哈就可以分辨出来，不用用到什么很多大型的精密仪器啊哈，它就是我们这个所谓的常规仪器，就是你随手可得像折射仪啊这样的哈，就是蒙铝它的那个折射率、折光率会非常非常的高，一般来讲。好，你看到的这个它其实超过我们讲的这个边界的哈，因为它的折射率高达这个 1.79， 如果你的折射翼呢好是用到 1.78 的话，当然就会看不到了。那再来的话，我们讲这个贵流石 Hazelnite 呢，它是在如果你用的是 1.78 的这个折射翼的话，它的很容易看到，因为它大概在 1.75 的范围内，所以它还在它的范围之内，所以光折射仪就可以看得到。那再来我们刚刚讲就是可能你用10倍放大的话，好，那你可能可以看到蒙铝流石哈，它是一个固体，它是一个晶体的包裹体哈，所以我们会形容它像一个扯碎状，或是说像我常常会上课的时候跟学员讲说，你可能就像那个拿一张白纸哈，去揉碎它扯碎的那个感觉哈，扯碎状的那个外观。那如果是黑松软是贵流石的话呢，那因为它是 liquid， 它是液体，所以就像我们吸的那个糖浆啊，那个液体那个感觉，所以叫做糖浆状的这个包裹体。好，所以其实多看。好，再来液体跟这个固体其实是很容易 find out 出来，很容易可以检测的出来，就不会傻傻的就是分不清楚，一样是这么多一样是这么多，来拿起来就是一样是这么多这样的颜色啊，都是这个粉棕的，粉棕带这种橘棕，甚至有的橘棕带到红色的，很漂亮的这样的宝石会分不清楚了。好，谢谢大家。那接下来我们要介绍一个这个在类似铜像里面呢，在钙铝系列的这部分呢叫水钙铝流石。那它在市面上其实有这个非洲玉啊，或是德兰瓦氏玉这样的一个称呼啊。那它常常呢会拿来跟翡翠跟软玉会有一些很多人会做一个混淆啊。其实呢我们知道这个吴老师应该是更清楚了，就是外面常常叫做后面有加一个什么玉的啊。其实它都不是真正的玉，那玉的这个成分主要还是必须要有硬玉的这样的一个成分为主啊，比如说有这个马来玉嘛，马来玉可能就是石英吧，就是这个对，这个石英岩染色，对，很多再去染色，对。那比如说还有刚刚讲的这个是非洲玉咯，就是我们讲的水钙铝流石，那还有澳洲玉 ，right？ 澳洲玉这个都叫做什么玉？镍玉髓，对，但它其实都不是真正所谓的我们讲以硬玉为主的这个翡翠，好，那。我们今天呢在我们这个 Garnet 的是石榴石里面呢有一个哈，这个就是我们讲的这个的宝石，可以看得到吗？好，这个是比较小的水钙铝，对对，这个就是小的这个水钙铝流石的这个原石。好，那来我们看一下这个大的这个部分，大的原石这边，这有两个圈圈，看得到吗？好，因为我们特别去画起来，因为我们自己的这个鉴定室呢，这个有做过这个 CCF 的检测，因为我们知道水钙铝流石，它这个
这个绿色的这个部分有含这个含到这个铬元素、嗯、那这个铬元素这个部分呢，就是我们圈起来这个地方造成这个绿色的这个部分，它其实会在 CCF 的这个部分呢会产生这个粉红色到红色。好，那所以这个部分啊、也是一个它还蛮特殊的一个特征。然后呢再来我们看一下这个是水钙旅游石，就是大家可能如果没有学过的人，他可能会觉得会很像翡翠。好，那这个镜头这样大家看的话，是不是也是有点像翡翠呢？好，那其实它并不难做一个分别。好，比如说因为毕竟我们刚刚讲它就是在石榴石，好，它是属于石榴石这个大家族里面的其中这个钙铝系列这个类别里面、嗯、所以呢家族就不一样了嘛，哈，对，那所以在跟翡翠跟卵玉的这个区分上面呢，哈，既然家族不一样，它可能它的化学性质肯定不一样，物理性质也有很多地方是不一样，比如说石榴石的话，我们知道它的折光率都比较高，折射率比较高，它可能高达了 1.76 到 1.74、嗯、好，那翡翠的话可能就只有 1.66 吧，好，那卵玉也只有 1.60 好，这样、嗯、那折射率就影响到可能很多的光泽啊、嗯、这个部分可能也会有一些些的差异性。那再来比重，好，我们卷妹的宝石学 Color Stone 呢很强调，就是说我说过我们的宝石学没有办法考试的时候是用比重秤啊、那跟很多教育机构比较不一样，那我们只能够用电重，好，手电重、嗯、这个手感要非常非常的要学习，要非常的强烈，因为你出去的时候可以电重一下这个手感啊、那就会练久了手的敏感度会出来。那因为它的比重好可能也高达 3.47 比较高一些些，比这个翡翠跟卵玉，卵玉可能只有 3.3 然后翡翠 3.3 好、嗯、这个卵玉是 3、嗯、它的电重上面可能就会有一点点，就是你熟练的人其实是可以电得出来的。嗯，那还有什么，比如说还有什么吴老师觉得还有什么可以区分的？因为啊、嗯、这个水钙铝它里面微量元素它含了铬，所以呢我们 CCF就是查尔斯绿色镜一下去看就有红色或粉红色。不过这要针对绿色的、嗯、绿色造成它绿色来源色、啊、如果不是绿色的话、嗯、那它可能会有黄色或其他的部分、嗯、我倒觉得还有一个很大的，就是因为学过翡翠人都知道翡翠的颜色走向是走向色根、啊嗯、那它这个水钙铝它是团块的、嗯、再加上翡翠有一个很大的一个结构的特性，就它有脆性跟橘皮效应、嗯、那这个在水钙铝流石是都没有的、嗯、没有，对对，所以经过训练的这个宝石学家或是这个鉴定师或宝石专家呢，或是我们很多这个卷妹的宝石学都是很容易会去做这个区分的，这样子没错。好，那老师这边还有什么要补充的吗？针对水钙铝流石已经非常完美了，因为这讲的坦白讲水钙铝最重要它就用来防翡翠、嗯啊、这一个是一个重点。要分辨的时候除了我们用辅助的检测之外，就是一下折射率马上就可以断定是翡翠还是水钙铝、啊、相差的蛮远，一个 1.7 一个是我们讲 1.66、啊、这个是 R、啊 oh, OK，就是可能用点读的 SPA 的方式可以检测出来，很容易的一个方式咯、嗯、OK， 好，那就谢谢大家。再介绍是三颗是属于石榴石家族里面算稀少部分。第一个我们来介绍钙铁榴石，看一下它的样子，你看它因为有含铁所以它的光泽也非常的强、啊、有到金属光泽的、啊、这个，而且呢最主要哈、啊，它的这个晶体比较少啊，这个比较稀罕，又叫做黑铁钙，嗯，俗称黑榴石啊，黑榴石，黑钙铁。看一下下一个是黄钙铁啊，黄柳石啊，黄柳石，它也是钙铁柳石的一种、嗯、啊，对对，看一下它的细小的晶体颗粒。OK， 好，下一个。除此之外，其实啊，这个钙铁方面有三种，一个是 dimental 就很有名的啊，就是我们讲翠柳石。那再过来的话，因为等一下还有另外介绍，专门介绍翠柳石，所以呢，现在只介绍这个黑色的柳石，还有黄色的柳石啊。那好，继续介绍。接下来介绍这是钙铝柳石，它是菱形12面晶体。
看一下菱形蛇面。通常呢，这个钙铝柳石它有分三种，一个呢就是含铁的，我们讲说这个桂柳石，桂花的桂啊。另外一种呢就是铬矾钙铝，又叫沙弗莱石。那第三种的话呢就是水钙铝，因为刚才已经介绍过水钙铝啊。那这个我们等一下还会请其他的学员来介绍这个沙弗莱石啊。谢谢你。Okay, 谢谢大家。我们现在啊，请小美女啊，这个婉仪啊，来帮我们介绍一下有关这个钙铝柳石里面的这个沙弗莱。嗨，大家好，今天我们要介绍的是沙弗莱石，然后这两颗都是沙弗莱。沙弗莱刚好是讲它是钙铝柳石族的一员，然后它的绿色，这漂亮的绿色主要是铬跟矾制色的。然后它的颜色通常呈现蓝绿色的色调，然后到黄绿色的色调。它的包裹体通常会有针状纤维状的晶体，或是羽状物啊，然后或是包裹体引起的应力裂纹。它跟那个刚刚沈老师介绍的那个水钙铝流石一样，它在 CCF 下面也是会呈粉红色到红色的色调。这个它我觉得它的优点是它的硬度其实也蛮高的，它除了颜色很漂亮以外，它的硬度是 7.25 左右。对，很好。而且呢最主要这个沙弗莱他们商用名称有的随我来意思就是说你跟我来吧但是呢最重要它的化学成分就是叫做铬矾钙柳石非常的夯因为绿色宝石来讲也算是很不错的宝石，而且价格也不菲那讲得很好，就是 CCF 下我们简单的检测会呈现红色或粉红色，最主要它因为含微量元素那个铬跟矾这个讲得非常的重点经典所以呢你这个沙弗莱目前来讲绿色宝石算是价格不菲的一个宝石也很漂亮谢谢婉仪，谢谢老师。大家好，今天要跟大家介绍的是翠柳石，它是钙铁柳石系列的一种。当然，这种哈，钙铁柳石里面最昂贵的一种宝石这个色散也很高而且呢，它这个折射率都是负组数的，而且。最主要是怎么样呢？最主要它这个我们讲说除了负读数之外它的光泽可以到亚金刚光泽那继续因为它含的什么元素所以导致我们在 CCF 下看也是会有红色或粉红色，最主要是含铬，对不对？好，那你再讲一下里面的包裹体到底有什么状况很有名的一些包裹体。翠柳石最有名的包裹体就是俄罗斯产的那个马尾状包裹体。对。很漂亮，像刷子一样这个马尾状包裹体，但这个一定要显微镜下看肉眼的话可能还不容易看到，因为纤维的关系导致的。那另外一种的话呢是没有马尾状的，它是在纳米比亚应力裂隙所产生的这种现象那通常我们讲 CCF 也是一个很容易分辨到底它是不是这个钙铁柳石这个属于我们讲说很昂贵的一种绿色宝石通常在俄罗斯乌拉尔山这个出的这种要比南非的还更昂贵一些。那个可能大家石榴石里面都听过很多是比较一般的 radiant 的品种，比如说像铁铝跟镁铝，可是呢我们这一次呢这个要介绍一个比较少的这个类别
就是马拉雅，对，那我们请一个非常非常喜爱，其实也是爱马一族的这个 Vivian 啊，特爱马拉雅，我觉得我应该要称呼你为马拉雅公主。谢谢。好，在我们的宝石课本里面呢，它是很后端，然后很稀有的宝石，那有上过我们健美宝石学的人应该都不陌生。来，我们请 Vivian 来介绍一下马拉雅宝石。谢谢沈老师。那我想先介绍马拉雅，它有一个很有趣的命名的过程。就是呢，矿工在矿区里面呢，他本来是要挖找的是红石榴石，但是挖出来呢，是石榴石没有错，但是呢，它的颜色跟一般的石榴石不一样。对。那要销售的时候呢，这些厂商和批发商，通通没有人要买。嗯。然后所以这些矿工就很沮丧，就是没有人要，那他们就喊啊，马拉雅，马拉雅。那马拉雅是什么意思呢？在当地的语言呢，马拉雅就是被抛弃的小孩的意思。因为当初开采出来没有人要。对。其实马拉雅这个品种，它的色系是比较偏向于粉橙色，到这个粉咖啡色。那所以呢，它跟一般石榴石比较浓郁的红色是不太一样。不过现在因为它是稀有品种，也是稀有的颜色，所以变成是大家稀有的收藏的项目之一。那它本身呢，以石榴石来看，它其实是属于蒙绿柳石跟梅绿柳石的混血品种，中间的这个类似同向置换的，对，对，品种。对，那今天要带来的这个马拉雅石呢，又更特别了一点，因为它是会变色的。哇！那为什么它会变色呢？因为它中间含了钒，这个金属元素，所以它会变色。那一般来讲会变得比较紫红，那所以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还没有变色之前的，好，马拉雅。对，那这样子的话，观众从镜头前面可以看得很清楚，在还没有变色之前，哈，我们还没有把光源放上去之前，它其实它原本的颜色是属于肉桂色的，对，比较肉桂色，也就是说，等一下呢，目前是在白光源之下，我现在会先打上黄光源，哇，好美好美的，就已经有点带到紫色、紫红色这样的一个。好，这样的，对，有看到紫色的，有很漂亮 的紫红色的，对对，有非常非常的亮眼，非常的漂亮。对，所以就是这是另外一个品种的石榴石，叫做马拉雅。那以中文来讲呢，因为马拉雅，很多人就会把它俗称叫做麻辣鸭，鸭子的鸭，麻辣锅的麻辣。好，所以这个是马拉雅石榴石，跟大家介绍这边。OK， 好，非常的谢谢 Vivian 哦。这个阶段呢，我们其实要介绍一些这个比较有这个所谓的在宝石学上面有个叫做现象的这种现象的这个宝石。那出现在石榴石上面呢，其实也还蛮多的。首先呢，我要介绍一个我个人非常非常喜欢的，而且它现在在文献上面就记录上面，它其实只有出现在两个国家，一个就是日本，跟墨西哥的 Rainbow Garnet， 就听到这个。英文呢，应该就会感受到，其实它是一个很美丽的一个宝石，就是我们讲这个彩虹石榴石。好，那彩虹石榴石呢，顾名思义，其实它上面就是有这个很美丽、很美丽的，好像一个彩衣，好披在它的这个身上，然后非常非常漂亮。那最主要就是它的这个现象呢，就是所谓的我们讲这个所谓的就是晕彩啊，就是会有这个iris 的这个现象。那晕彩我们都知道，它就是宝石中的这个可能呢，宝石中的这个薄层啊，或者是裂缝啊，它的薄膜的表现，这个反射出来的一种干涩，一种干涩化，或者是这个效应，这个干涩跟衍射这个效应所产生的。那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镜头，不知道看得到吗？看不清楚是吗？太亮。太亮哦，那好，那如果那这样子呢？那它就是有很美丽的这个晕彩，看不到，看不到。一点点，好，因为就是好，那我们另外一颗看看呢，这颗稍微大一点，因为它其实是一个很稀少的宝石，它在钙铁流石，就是它在这个钙铁流石这个类似铜像的这个置换这边。好，那这样有没有看到它的晕彩现象？好，我刚刚讲过，就是它其实是就是一种很美丽的这 iris， 就是有一种彩虹的感觉，所以它叫 rainbow garnet。好，那因为它很稀有，好，所以运彩的宝石哈也有出现在一月的石榴石这个部分。那其实还有一个比较大的啦，好，大家可以看到这是菱形十二面体。好，那因为我们知道石榴石它是立方晶系，好，菱形十二面体，有看到这个运彩吗？很漂亮，这个红彩的现象。
有哈 ，OK， 这个就是 garnet 里面这个很神秘的 rainbow garnet 哈，就只有目前只有在日本跟墨西哥才有。好，那当然还有现象这个宝石呢，我们知道就是这两个呢，好要给大家介绍，就是它是其实呢，可能用要靠灯光打的时候，我们可以看到它是一个有新线的一个展现啊，新线就是我们讲它这个上面可以看出来是有六线星，就是 six star 哦。那我们来用比较近的这个镜头。好，不晓得大家可以看得到吗？好，可能灯打在这个石头上面的时候呢，好，可以看到这个很美很美丽的这个六线星。那当然在上宝石学的时候，大家都可以知道说哦，那它是这个包裹体，好，它必须要成群啊密集的这个平行的排列，并且要切个切磨成这个弧面形啊，才能够展现出这么美丽的这个美丽的光带。好，那它这个有六线，所以它是 six star， 好，六线星嘛。好，这是很稀有的这么大颗，它其实呢大概有50几克拉哦，55克拉，对对对，产在非洲。好，就是其实我还蛮喜欢这种现象宝石，我不晓得这个彩倩啊，这个对这种现象宝石或是有蕴彩这种彩艺的宝石有没有听过或说喜欢吗？这样我喜欢就是多色彩的宝石啊，对，就是我自己收集的没有这么大颗，那蓝宝石我这收集最大就是23克拉，哇，所以这50几好大颗，对，23克拉的如果是星石的话，肯定这个价值更不菲啊，绝对要超过这个 garnet 更多这样子。好，那还有就是之前有看过这个 rainbow garnet 吗？没有第一次。好，那因为它就是真的稍微贵了一些些，所以呢有机会的话来到我们这个8月的这个瑰宝展的时候呢，这个我也是在我们的瑰宝展跟这个厂商购置的，那所以可以来看一看，好，有机会的话可以看一下。好，谢谢大家。好，那接下来我们要介绍一个非常非常神秘又浪漫的紫色的这个宝石哦，因为我们都知道这个紫色的是很多很多女人，就像那种粉色啊紫色啊这种都是很多很多女人，不管是年轻从小女生好到稍微有一点点中年的女生，或者甚至到有一点年纪的这样的一个熟女呢，非常非常爱的这个颜色哦。那很开心，就是我们今天那个介绍这二月的生日石，好，这个含铁元素的，它是一个在水晶的家族里面非常受到欢迎的这个紫水晶。哎，请吴老师、吴教授帮我们介绍一下。好的，紫水晶是二月的诞生石。它是非常的神秘，而且呢浪漫，啊，最主要，这个紫水晶呢，我可以讲是所有在水晶里面算是很棒的一种，宝石。它当然这个 big family 算是很大的家族，它的晶质方面的话就有很多的颜色，啊，那我们紫水晶为什么那么受欢迎呢？我现在来跟大家分享。首先呢，我们可以看到啊，这个紫水晶，你看它虽然啊，这个变成一个啊这种样子啊，它的纹路啊是非常的美，而且它的颜色有的时候呢不仅是紫色，甚至还带点黄色啊，就它是很明显有色带的，它这个色带，而且呢，像玻利维亚，玻利维亚的话它还有双色水晶，它是有黄色跟紫色合在一起的。那这个紫水晶啊，我要特别介绍的啊，通常你看啊，这种晶球啊，水晶球啊来讲的话呢，我们通常你看圆圆的啊，你看看就是那么可爱啊，它是那么样的美啊。那我们讲说除了这个之外啊，这个之外还有在石英家族里面啊，你可以看到啊，这个是啊，我们讲说紫水晶啊，你看它有双锥啊，甚至呢我可以很明显的这个巴西的啊，这个紫水晶很明显很明显的一个双锥啊，一个双锥啊 ，Prince 在这边，好。那这个紫水晶呢，因为它里面含义啊太深了，如果经过啊从我们原石开采的之后啊，然后呢切磨啊，那个来雕件啊，你可以看看欣赏这一件，这件是啊紫水晶的葡萄，你们可以知道葡萄是代表什么吗？其实就是多子多孙。虽然现在不流行生很多的孩子，但是呢，
这个意义是非常好的，因为为了传续啊，继续永续下去，也就是生命的意义在创造宇宙记起的生命，所以呢还是要继续的生，像葡萄一样的代代相传啊，像一代一代的啊，叫做万代子孙啊。那另外一件啊，要让大家欣赏的啊，这个呢是紫水晶所雕刻的啊，这个是如意啊。这因为啊，新年又到了啊，当然是希望人人如意，事事顺遂啊，万事亨通啊。那这个呢，就是我们所讲啊，紫水晶。那除此之外还要介绍的啊，有一个这个是紫水晶家族里面的紫色的啊，这个葡萄石啊，那这个是出产在印尼，它天生呢、啊、像葡萄一样一串串，好美的啊，这个颜色不仅颜色，而且呢就跟葡萄一样啊，葡萄成熟时啊，让我们大家都团聚在一起啊。那因为紫色的宝石太多太多了，像紫锂辉啊，像苏巨来呀、像茶螺啊，茶螺石又叫紫龙晶啊。像举个例子看，你看这个好美丽的啊茶螺石，它这个有点像梵谷的画，你看它的那个纹路啊，看起来好美啊。当然这个茶螺石也是在苏联啊，就是我们讲说俄罗斯啊，它出产的，颜色除了有紫色之外还有绿色的、叫绿龙晶啊。那除此除此之外呢，还要介绍一个平安扣啊。这个平安扣啊实在是美得不得了。那到底这个是什么石头呢？是斜红磷铁矿啊，斜红磷铁矿。那当然这个啊圆圆润润，它的颜色很饱满，就是紫色啊。那当然这种颜色也是非常讨喜的。那继续我们要介绍的这个比较新的，这种宝石的话呢，它是叫做彩云紫石，彩云紫石，它的颜色里面当然除了二氧化硅之外，还有氧化镁啊这种含义，那里面含有氧化铬啊，所以呢，它这个出来的颜色很紫啊，那这种颜色也是让人家有浪漫的遐想。这个紫色真的是太美好了，我要打个岔，因为二月的诞生石是紫水晶，那我们的院长呢他正好是二月，而且呢他真正就是今天的生日为了庆祝这个院长生日，所以呢我们也祝福他当然健康快乐青春永驻而且最主要的与天同寿这个是什么意思呢？因为他真正国历的话呢那个农历啊，农历它是天公生，天公生是一个很伟大的日子你可知道吗？超人能够出现这个是令人感到震撼的这个，所以我说这个紫水晶这个我是神力女超人那所以我说这个真的是有缘能够聚在一起然后紫气东来让我们这个祥瑞之气能够在整个 TGI 能够永远的能够不仅招生满满，而且能够培训精英为我们这个宝石界能够造福群伦老师的课也快要开始了对老师要不要介绍一下我的课是3月3号是钻石的课程即将上场。那至于这个钻石其实是我们中心的老师的精英老师都会是授课老师哈，除了有吴教授之外呢，也有这个黄博士还有博士当然也有我还有陈老师还有妙妙资深的助教都会为大家服务，所以是3月3号开始我们的钻石的课程。那另外啊还要介绍就是3月11号有平日班的这个财宝彩色宝石是。那当然这也是由沈院长还有我来负责还有助教中间的资深助教去来服务。那当然在这里面的话呢它是一个礼拜
两天，平日班，啊、礼拜一、礼拜二，很快就能够完成一个很完整的学习流程，它是一个月啊就可以学到很多的宝石。你要挑战自我去考证照也可以，你如果不考证照，你就是踏踏实实的看宝石学宝石，那也值回这个票价。那当然有什么能够希望把这个 QR code 到时候你们扫描下来，或者是直接打电话问特助这个详细状况这个是为大家服务。为什么呢？因为我拍胸膛保证就是你们来了绝不会让你们失望这里简单小小的补充一下，就是卷妹的这个钻石啊，就是所谓的这个如果加入英国的这个会员的话，就是会费是交给英国的这个部分，如果成为 DGA 的话，那他呢其实出来的话，我们跟别的教学机构最大的不一样是说他只能够用很基本的仪器，比如说十倍放大镜只能够，因为你出外打仗，我常这样讲，或者说你出去买钻石的时候，常常在一下瞬间就要决定这个价值，或者说它到底好不好的时候，其实你只能够带一个十倍放大镜，或者说带一个很简单的一个 keyring 这样子出去。那所以我们跟卷美宝石学跟很多的这个教育机构不大一样的地方是说，我们没有办法考试的时候用这个比重秤因为你出外的时候到矿区到展览是没有办法带比重秤的，没有办法去测比重的。然后还有就是你不能带显微镜嘛，那么大台显微镜所以你都必须要用很基本的仪器，你就其实要买到好的货，那其实培养就是一个真本事，所以还蛮跟很多地方是不太一样，所以非常非常的欢迎大家来挑战这个国际最权威也是这个第一名的这个国际证照，这个证照走到全世界任何地方都没有人可以 charge 你说这个证照它不被接受。那卷妹的证照不管是钻石还是财宝，走到哪里大家都会对你竖起大拇指的。好好，谢谢大家。非常那个开心能够介绍这个一月份跟二月份的这个诞生石的 birthstone 就是石榴石跟美丽浪漫的这个紫水晶不晓得这个彩倩这样子跟我们这个一下午的这样子的讲简短的讲说之后，有没有更不一样的想法呢？有啊，我觉得非常精彩，也谢谢老师这么辛苦的给我们上了这样的课程。那既然上了石榴石有这么多的色彩，我觉得非常非常棒。那我也鼓励大家，就是对宝石钻石有兴趣的小姐太太女士男士那都可以来上我们2019年在3月1号初级的财宝班还有钻石的正式钻石的课程在3月3号都即将开课。那我觉得这样很投资的课程，让我们可以就是最基本的一些钻石宝石的知识跟尝试都要有的。对，谢谢老师。不会，这教育是可以启发很多的可能性啊。那还有就是说，投资自己的脑袋是最不会后悔的一件事情那我们在不仅是台湾在海外，我们都需要很多大量的这个讲师跟鉴定师也很多知名的这个海外的珠宝商也都会来询问我们的这个学员那希望呢大家都能够加入到这个美丽的这个多彩多姿，我常常讲，尤其这个宝石这个是奇幻世界里面来然后一起成长，一起学习呢，一起还是那一句话，从事宝石，我觉得从事宝石相关的产业真的是上辈子烧来三世的好香。那最后呢，彩倩，我们是不是这个过年了嘛？值此这个佳节呢，是不是祝大家新年快乐，心想事成，诸事大吉，越来越美喽！要上的珠宝课程就会越变越漂亮。对，没错。好，谢谢大家，谢谢。